当你看到这样的一款发型的时候，那么你就不用再想了，先分出一个经典的二分区，那么分完区以后，趁头发不注意一刀把它切掉，切完以后，我们接下来为了让头发更好的收紧，以底线的长度作为我们的引导，剪一个外部堆积，也就是直立切口。那么注意啊，在转角以内的头发呢，我们不需要把头发刻意的向后带。那到了转角以外的头发的时候，也就是到我们耳后这里头发很容易剪缺，来注意把角度一定要抬高一点啊，避免把底线的头发剪短了，这样就很尴尬了，对不对？那么看到图片后面的头发，你会发现耳后的头发是非常长的，这个时候我们把底线的稍微轻修一下就可以了。剪完以后来到了我们的鬓角的地方，注意观察这个鬓角呢，你会发现是露耳的。为了保留鬓角的长度，我们一定要用 C 技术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头发向前靠发片，逐渐的向前去带，这样剪完你的头发是上长下短，前短后长，做一个过渡，也就像你们经常剪头发经常讲的渐变一样，你记住了吗？你看，往前去带发片，往上去带发片，这样我们就获得了一个轻柔的外线。那么别着急，先定好一个长度，然后逐渐的向我们的鬓角靠近，剪出一个大概的鬓角的形状啊，外线的形状。这个时候我们剪到我们就要剪到我们后头部了。剪到我们后头部顶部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们剪部连接有个重要的知识点，比下面的头发大约长3到5厘米啊，3到5厘米，记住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是用的内部堆积，也就是你会发现是一个圆形切口，这样剪完以后它就是个自然饱满的效果。这样剪完的头发还原性极高，头发好打理啊，饱满性高。然后用的是一点放射原位修剪啊，原位修剪你就不要把头发往后带了，如果往后带的话，脸侧头发会偏宽的哈。这个时候剪到前面的头发，利用斜前分线以后面头发作为引导，不断的啊向前前进。大家会发现我在剪的时候，哎，这里的头发比较宽，我剪了又剪了一刀。这一刀为了啥？其实不是为了把层次拉高，而是为了把上面的角去掉哈。同样的方式继续啊，因为呢支架放得太高了，我就把手来落下来去剪。正常情况下我们不要这样去操作哈。这个时候来到了我们发型的灵魂的地方，那就是我们的刘海。为了让刘海变得更加轻柔自然，产生一个自然的往后的流向，我们这个时候用一点放射。那么一点放射剪完的头发真的是非常的舒服哈。如果你不想要刘海太短，也不需要一个刻意的单独的刘海的话，那么你就用一点放射以后面的头发作为引导，你就干就得了，知道吧？剪完以后再把下面的这个小角磨掉一点，哎，磨掉一点以后，然后你梳一下看看，你看，哎呦，这个头发是不是自然的往后走的一个感觉？啊，剪完以后，这个时候我们用大吹风机自然的吹干啊，稍微带一下就好了。这个时候拿出你啊珍藏已久的无痕牙剪，从下面开始往上进行。注意啊，牙剪下面要多剪啊，下面的头发多剪，上面头发少剪。这个时候尽量用直立分发片啊，这样你就会看到我们剪完的头发下面多剪了，拿走发量，上面少剪了，保留质感。头发比较宽的，那你多分一层进行啊，慢慢的这样去进行。进行完以后，头发会变得非常的有质感哈，不要让头发剪得很毛躁，对不对？我们都知道用牙剪一定要用无痕牌牙剪啊，无痕牙剪。好，剪完的头发真的非常的 nice 啊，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啊适用于我们的发廊。点个赞吧，谢谢大家。